我大中华积贫积弱，梁公曾言：故今日之责不在他人，而全在我少年。少年智则国智，少年强则国强。银行是百业之母，央行更是银行中的银行。进银行了？进央行了？哎呀，太好了！我大中华40万万国民将为成为全球最大的市场。 这账确实有问题，目前有14笔存疑。怎么可能？你个穷学生，你都这么算账啊？闭嘴！有多大出入？3000多。3000多？啊？没有啊，梁哥。闭嘴！梁哥，做账的手法确实挺厉害的。没有。光看这些面账看不出，他结合经营的细看，比如说这小子。 上海到宁波的小货船，半年就跑了100多趟，等于每天都要跑一个来回。如果真这么跑的话，连装货卸货的时间都不够。不是的，还有这个大米的交易，这不是这样的。细节会都在说。梁哥，起来！梁哥，梁哥，我冤枉啊！我干了你20多年，你怎么相信一个外人的话？梁哥，梁哥，饶命啊！梁哥，梁叔。 不，旁边的事，轮不到你一个外人多嘴。是，沙僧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谢谢你帮我抓住家贼。 我欠你个人情，以后碰到什么事儿，可以来找我。谢梁叔，谢梁叔，谢梁。你还没有毕业吧？还没呢，毕业结业考试已经考完了，但是毕业证没有发过，可能因为我是江西人的缘故吧。 以后找不到工作可以找我来混。商行刚好缺一个账房，薪水我们可以商量，公寓我帮你配好。在上海滩，没人敢欺负你。怎么，瞧不起我们江湖人？没有梁叔，多谢梁叔抬举。只是毕业后的住处。 我已经想好了，还有比横眉山岗更好的地方。你怎么这么大？这怎么还有荒唐的？长多少？5岁的，那我觉得应该不会跌了，注意。赶紧买就来不及了，买就对了。来吧，来吧。
怎么了？我也很赶时间，我以为老人生病了，我需要用车。不好意思，我真的很赶时间。这样，麻烦你再叫一辆车，谢谢。快，走。行。钱我有，但车我真的很需要，麻烦您重新叫一辆，谢谢。上来。我上。快。我现在就想去上海大世界看戏，我请你吃好吃的。不好意思，我真的还有急事。师傅，大世界。我真的有急事找您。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停停停停。 萨尼，萨尼，能不能给我下来？下什么来？不下去？让你下来，你给我下来，听不见呐？你谁呀？知道我什么身份吗？什么身份？什么身份你得给我下来？你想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别过来啊！你别碰我！哎呀，有话好好说吧。英雄救美是吗？等会儿有的是你演的，给我搜。 老杨，你认识梁叔？名片上面有电话号码，你打过去问就知道了。我叫魏如兰。回头见了梁叔，给我带个好。 就说大林子很响吧，让他们走。那个，我的银元。什么银元？还不想走？哎呀，快走呀！戏要开始了，来不及了，快上车。想走了是吧？快点啊，师傅，大世界。快点，师傅。好。 刚才不是挺镇定的吗？ 你认识钱少良？哦，就是老乡。为什么要帮我？你别误会了。
我不是为了帮你，我只是为了救自己。如果他们真的是要抓你的话，跟你同车的人肯定也脱离不了干系，被那种人抓了，不死也得脱一层皮。也是。那他们为什么抓你？我说只是个误会，你信吗？信不信都已经不重要了，反正我们也是萍水相逢，之后不会见面了。你以后多保重吧。哎，停车，停车。哎，好。好，谢谢。等等，今天谢谢你，我欠你个人情。哎。钱我一定会还给您的，您再容我几天，我现在要去验房。哎呀，昨天的事情嘛，不要再讲了。怪周姨没有横财命，你呢，也就是做了个建议，又没有逼着我买了，对吧？那周姨，等您有钱之后，我一定帮您翻盘。我先走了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呀，包包拿下来，来呀。哎呦，快把这件大衣穿上。你呀，不要跟周姨画大饼啊，没有下一次了，这一次把我的魂灵都吓掉。蛮好的。小薇，你是不是要到大洋行去面试啊？是不是应该穿得体面点啊？不好叫别人笑话的，听得懂吗？走了，走了。小薇，小薇呀、啊！哎呦，小薇呀、啊，你要是真的发达了，不好忘记周一对你的好、啊。周一，那对妹妹好就趁早呀，我都等一个发达了，你就高攀不上嘞。笑死了！哎呦，哎呦，我错了错了，周一。哎，魏哥，下车，我送你。不用，你不用送我。哎呀，送你送你。别耽误你时间，你不能迟到的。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跑这儿来。过来！哎，我魏哥呀，好想拜！让一让，让一让！终于要发达了，要忘了我吗？
静，大家肃静，自己答自己的题。看不见那边那么大的烟吗？着火了，你别打了，赶紧走吧。这回急了，快点快点。你快一点吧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难受，打完了。快快快。只有一个人通过了，走到最后。笔试的成绩还有逃生的成绩还算不错，走的虽然不算是最佳路线吧，但是他最后紧要关头还有余力去救人。在火烧到弹室之前还能够去救火。我觉得这种品质啊还算可贵吧。你不是跟我说了那档案室是空的吗？那我没有告诉他呀，他不知道档案室是空的呀。而且有意思的是你都不知道，这个监考老师问他为什么这么做的时候，你猜他怎么回答？你不是说档案在里面吗？如果烧着的话对央行的损失会有很大吧。你别说，这个孩子还挺实诚。是，我反正也看了他的这个笔试的考卷，成绩是满分的，而且最后那一道大题呢是在浓烟滚滚的环境下做。我觉得他的头脑特别的冷静。进。先生，威尔来到了。石先生。嗯，你好。看着不是很紧张吗？紧张不也没什么用吗？知道央行的功能和职责吗？泥鳅。什么意思啊？我从小是在乡下长大的，
有的时候为了补贴家用就需要打鱼去城里卖，入冬时间长，那鱼就会缺氧而死。放一些泥鳅进去的话，它们钻来钻去，鱼就会活得更长久一些。这个比喻还挺形象的，但是不是很准确。那乌鱼呢？这有什么意思啊？一筐鱼里面只要有乌鱼在的话，其他的鱼虾都会被吃得精光。嗯，那你说我们央行是泥鳅啊还是乌鱼啊？若在盛世的话应该是泥鳅。央行居中，宏观调控，定制最合理的金融政策，为一国之经济保驾护航。乱世呢？若在乱世的话就是乌鱼。先保证自身的生存强大，毕竟民间经济不承担军费，打赢了战争才有资格想别的。那现在是盛世还是乱世？沈先生，我是来面试职员的，不是总裁。好，做做自我介绍吧。我叫魏若来，今年23岁，毕业于立信会计学校补习班。擅长什么？计算还算特长，记忆力也还不错。刚才最后那道大题你做出来了，证明你的数学很好。考考你的记忆力。嗯。随便找一页，给你5分钟，看仔细。好。记好了，我说了给你5分钟，我记住了。左起第三行。文字之学凡有三，其一体制，为点画有横纵曲直之书；其二训诂，为称谓有古今雅俗之意；其三……你是不是以前读过这本书啊？哦，我没有，您可以再选一本让我再背。看这个，嗯，好了。第4季度总支出176,174.25。7月行政支出7,064.78。等，这账好像不太对吧？何以见得？1月份到6月份的油价都很平均，没有什么变化。但是7月份的话，也没有变化。我记得7月份的油价好像降过一次。如果车的里程数没有变的话，那7月份的油价就不对了。难道就不能跑了长途或者迎来送往的频次增加了？跑长途的话会增加过路费的费用，表上没有体现。迎来送往增多的话也会增加招待费的费用，也没有体现。您这7月份的油钱是不是被贪墨了？你真的只上过夜校？啊，对。对薪水有没有什么要求啊？多多益善，那总得有个准确的数字啊。我爹在老家呢，我一个人在上海，一人吃饱全家饿不死。如果薪水够高的话，我就少打一份零工；如果不够的话，我就继续当排版工，赚一些稿费啊什么的。总之饿不死。宪宗里呢，曾经对黄埔军校的新生说过：“升官发财，请往他处；贪生怕死，误入私门。革命者来。”进入央行需要志气和勇气，你有吗？我有。我大中华极贫极弱，梁公曾言：故今日之责不在他人，而全在我少年。少年智则国智，少年强则国强。银行是百业之母，央行更是银行中的银行，是金融中枢。若来愿尽毕生所学，报效国家。说得好，但是有点虚。说点实的。那我就想多赚点钱，把家人从老家接到上海来。如果你
真的是这么想的话，将来恐怕也得贪污这些油钱。那没必要，在央行有政策优势，我可以做一些投资。如果禁止员工投资的话，我也可以写些股评，挣些稿费啊。不行，央行严禁利用公职谋取私利。那我能一个人干两个人的工作，奖金多发一些吗？不行，没有这个先例。如果你更看重的是待遇，那我可以给你写一封推荐信，推荐你去交通银行，他们的薪水比央行要好。算了，这种简直骂丢西瓜的事情我就不做了。您放心，如果我能录取的话，我一定会尽心尽责，全力以赴的。进。先生。祖籍是？啊，我是江西吉安人。吉安？那可是共党的猖獗地呀！共产党在那儿现在势力正盛。家庭成员里边还有一个长兄吧？对，三年前就离开家里了。三年前？对对对。也就是民国十六年，正是清党时期。先生。我跟共产党完全没有关系。沈顾问，从一不用，这是我央行用人的一贯原则，也是我政风处职责所在啊。中央银行承担提振国家经济之重任，任何有可能造成泄密的因素，我们必须提早清除掉。魏若来，抱歉，从严，宋科，全报。抱歉，打扰了。给你五分钟，把话说清楚。沈先生，您计划在一个月内利用鲲鹏实业关联的15个交易账户，连续对通商、华信、新夏、东盛等4家银行开始狙击，直到全部将其纳入央行麾下。通商银行，这是您的第一个猎物。接着说，央行成立时间短，资金薄弱。蒋主席接见您时曾提出，希望用3年的时间，央行能够与传统大行交通银行、中国银行在资金实力上并驾齐驱。所以接下来按照您的计划，您将陆续吞并4家民营银行。到那个时候，央行的资金实力必将成为金融改革的底气。谁跟你说的这些？都是我自己推算出来的。组织决定立即出监顾伦，他在理查饭店503房。还不说实话，沈先生，真的是我自己推算出来的。你也知道，只要有交易的话，就会留下蛛丝马迹，再配合上我之前查阅到的资料，推算出这些并不难的。我再说一遍，不可能。交易所挂牌的公司成百上千，交易信息浩如烟海，而且随时都在变动，个人很难掌握。如果很多账户同时暗中操作的话，根本不可能有任何人发现其中的秘密。你怎么会知道？沈先生，您看过我的简历，您觉得我有什么资源和背景能够接触到央行的核心机密呢？我都是靠我自己的分析推算出来的。不可能。你涉嫌窃取政府机密，是你自己出去跟侦缉队自首呢，还是我押你出去？你涉嫌窃取政府机密，
是你自己出去跟侦缉队自首呢，还是我押你出去？那你说说，你怎么推断出来？首先引起我注意的是通商银行最近的诡异走势。根据我查阅到的资料，复盘通商银行近半年的诡异走势，和已被央行拿下的银通银行、大华银行在暴跌前半年的走势高度重合，而华信、新夏、东盛最近的涨跌节奏也与通商高度重合，这完全不是巧合。这几只股票的交易信息背后都有鲲鹏实业的影子，而鲲鹏实业表面的操盘者是刘经济，其实背后真正的主人应该是你，中央银行。何以见得？鲲鹏背负青天，而后乃图南。那你又是怎么知道我真实的操盘意图的呢？如果我想壮大央行的实力的话，应该也会采取同样的办法。你很了解我吗？我猜您已经将市场上的散户筹码收集的差不多了，也正在跟通商的其他大股东进行磋商。具体到什么地步我不清楚，但如果通商背后的张明权无力大规模回购市场上的股票，无力破解您的溢价讹诈，那其分散的股权结构必将导致银行的控制权拱手相让，到那个时候华信、新夏、东盛也必将重蹈覆辙，被您一一收入囊中。你真的只是一个夜校生？这不都挺明显的吗？啊，不是，我是说您的计划非常的高明，很深奥，藏得也特别的。奉承话不用说了，你来找我就是想跟我说这些？不是，我还是想进央行。不可能，原因我之前已经告诉过你了。那我可以签保密协议，如果泄密的话，您亲手毙了我。我呢，是来央行打仗的，而你是为了养家糊口。你虽然特别有能力，但是你缺乏信念，我不认为你能扛得住压力。先生，您可能误会我了。之前您要把我推荐去交行，我拒绝了，因为我知道跟着您赚不到大钱，但也许能够办大事。您之前问过我，如今是盛世还是乱世，我没敢回答。其实现在早已经是乱世了，乱不在战场上，而是在南京、上海，乱在今天的晚宴上。大人物们杯弓交错，谈笑风生，惜草民骨血飞机自身。所以我得知您的计划之后，一直很庆幸，感觉自己能够有希望跟着您一起改变这贪婪又万恶的金融圈。可惜央行，你犯忌讳，我没法录。打扰了。等一下。我个人呢，还需要一个私人助理。下周一去找黄秘书报道。谢谢先生，谢谢先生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不要再怪了。我不想被你祭奠。谢先生，之前你跟我说报效国家，我听着有点虚，但是现在，我希望这四个字可以变成你的信念还有动力。明白。你要知道，现在中国很多老百姓还在吃树皮和草根，哪怕是在上海，还有几十万人住在贫民窟。我希望你不要忘本。不会的。现在重复一下你的初衷，报效国家。再说一遍，报效国家，报效国家。把这四个字刻在你的骨头里，留在你的血液里。如果你让我失望，我会亲自把你扫地出门。是，记住了，记住了。谢谢先生。先生，怎么？那个，能写一个确认函给我吗？我给那个黄秘书。怕我失言？没有没有没有。慢点，没干呢。哦，有了这封确认函，今天晚上能睡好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
走吧，带你出去见一些重要的人。给你介绍一下，我新招的私人助理魏若来。助理？对啊，我妹妹沈静真。妹妹，不像吗？哦，哦，像，像。这人你才认识多久啊？你了解过他的背景吗？就让他做你的助理。寒门子弟来我们央行面试过，笔试是满分，品行很好，而且能力超强。你才刚认识就带在身边，风险太大了。没有查清楚他的背景之前，不会给他安排很重要的工作，你放心吧。要不要再考虑考虑？你跟我妹妹认识啊？啊，不认识，就遇到过。在哪儿啊？在街上，你一起抢过一个黄包车，但是我没有抢过。正常，别说你，我都抢不过的。走吧。去央行就不去了，咱还可以去别的地儿呢。不是，魏哥，是，什么东西？是的，真的，行，我待会儿吃啊。待会儿吃啊？现在吃？啊，好，好吃。好吃。你干啥呀？粉竹南，那你拿了。粉竹南？央行沈竹南。哇，他们家可是太大了。欧式的旋转楼梯，水晶吊灯，全是钻，全是钻。连仆人穿的全都是最好的皮鞋。我没去过，魏哥。你去那儿干嘛了？你猜啊。我问一下。啊？当服务员。做什么鬼？哎呦！我去让维特服务我吧。你不信啊？我信，我信。我给你看。从明天开始呢，我就是沈图南的助理了。确认函，魏若来先生，改建于我之助理，身份聘取，传达请于来日央行于办理手续。沈图南，进央行了？我进央行了。哎呀，我太好了，魏哥，我就知道你能行的。没事，我进央行了。你终于画出来了。以后啊，想吃什么，告诉我。好。那边有吃啥？西餐。西餐，行。啤酒，红酒。订新衣服，新的皮鞋。新皮鞋。全都是新的。哎，黄秘书，黄秘书。请问沈先生的办公室在哪里？你找先生有事儿啊？啊，我是先生的助理。
哦，我想起来了，魏若兰是吧？对，跟我来吧。沈先生在经济研究处办公，秘书处的隔壁。哎，你住哪儿啊？啊，我住在七宝街。每天坐电车上班啊？对，中间还要换一次车，好在路上不是特别堵。最好能在附近租间房子，以你的薪水，应该担负得起。哎，算了，我住那边住习惯了，我就不换了。不换也行。不过别人问起的时候，最好别说自己住在七宝街。为什么？自己琢磨去。先生，魏尔来今天第一天来上班，说是想见见您。沈先生，入职了。第一天上班就应该有第一天上班的样子，精神点儿。是。工作期间，除了我直接交给你的工作，其他时间你是我丛云的领导。拜托了。丛云，看好这小子，身上一堆毛病啊。放心吧，先生，我会好好管教他的。若兰啊，你呢，是我特招进来的，所以我必须得提醒你，央行并非什么等闲之辈都能进来的地方，以后日常的考核、定期的考评，你要力争上游，不要丢我的脸。明白。丛云备车，跟我去见一下通商的那几个大股东，活儿差不多了。好的，先生。若兰，你也做些准备，跟通商的这场战役呢，是时候了结了。下午跟我去一趟交易所。好的，先生。先生，若兰她第一天来还什么都不明白，要不还是我陪您去？无妨啊，只是让他做一些记录嘛。你别偷懒啊。好，是。先生，我突然明白了一个道理。说说吧。决定胜负的都是盘外招。这次于老呢肯低头，是因为他先天不足，经不起敲打。两军对垒，非生即死。粮草固然重要，但更重要的是，不要被对方找到你的软肋。受教了，先生。沈先生，沈先生。截止到目前，鲲鹏实业及其关联账户一共持有通商银行51%的股权。战斗结束，但我谢谢大家辛苦了。谢谢先生。若兰，先生，把今天这场账复个盘。是。您的目标是通商，是主战场，所有人都盯着。所以您出其不意转到攻击新夏、信和、锦龙，突袭做空，这几家都是于先生的重头产业，所以他不得不调回资金先自保，之后也不再敢支援通商了。到那个时候，您再调回资金转到攻击通商，大幅吸筹，直到拿下他的控制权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怎么操作？如果是我，我可能会利用报纸做一些假消息。什么样的假消息？比如某黑帮背景私营银行经理挪用巨额资金炒股输光，导致银行面临破产。你是想利用舆论给星下银行造成挤兑危机？是，用不了几天，等他们缓过来的时候，这战争就已经结束了，账上有再多的资金也都没有用了。打仗呢要堂堂正正，哪有一上来你就踢裆的？可您不也踢了吗？我什么时候踢了？高副局长那案子，那能一样吗？我查的都是真的，都见得了光。你倒好，假消息，你机灵啊！别出声，哥，慢慢管好。你还知道回来吗？有事需要你办，我可没空。三年前说都不说就走了，连封信都没有。我跟爸还以为你死了呢。别点灯，你说话这么写着还不让点灯，
你做贼了你是？哥，哥，这是怎么了？哥，哥，这怎么流这么多血？哥，我带你去医院。哥，哥，走啊！来，我去不去了，来不及。哥，太多血了，哥，走，必须去医院。哥，走走走，哥。你说什么呢？我哥，我哥，疼疼！亚哥，这央行保险柜的钥匙，可印章要交给哥的朋友。哥，送到京报的第四。哥，我们去医院。听我说，哥，我们去。哥，我听说。我接下来说的话，你一定要记住了。现在的时间是26日，下午3点，地点中央银行。你要拿一份25日过期的申报，来人也会拿一份25日过期的申报，他会问你预测汇率，你问他黄货绿货，他回黄少利多。这份契是放在英报上的第四本。这么说一遍，哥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，我们去医院。好，走，我们去医院。哥，哥，我们去医院。付叔，付叔，付叔，体贴。他让我送你哥。我说，我说，26日，下午3点，地点中央银行，我会手持25日申报一份。25日过期申报一份，对方也会手持25日过期申报一份，他会问我汇率预测，我说黄货还是绿货，他说黄少绿多，对吧？哥，哥，哥，我们去医院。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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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海干什么呀？我打工赚钱，你找一所好学校好好念书。我不念书，我跟你一起打工，然后在上海买个大房子，把钱在人全都带回去。不念书，不念书，我揍死你！你脑子那么聪明，好好读书，找个好学校，将来肯定比我有出息。老魏家以后还指望着你呢。你就踏实的给我念书，嗯。
你好。你好。我看一下我存的东西。稍等一下。钥匙出示一下。稍等一下啊。哎。其实等待情报上的第四班，黄秘书，您回来了。哦，水，有点热。
陆若兰，啊，你怎么毛手毛脚的呀？家里有事儿啊，六神无主干。没有，这个最近没太休息好。别这，我知道了。先生，你回家。去见一趟总裁。哎，陆若兰。哎。你现在赶快去一趟保安处，调集所有在岗的保安，赶到法租界的备档路，去阻止张明权转移通商银行的金库。哦，保安没有执法权吗，先生？没执法权也得去。是，别硬上。放心吧，先生。啊，嗯。小心点啊！好。快快快！快快快快！团长，三思啊！这金库空了。咱们通商可就完了！去去去去去！哪来的咱们？通商银行已经易主了。啊！跟上，赶紧赶紧！张明权，放下！这地方全都给我放下！搬搬搬搬搬！张明权，我警告你啊，你不要知法犯法，把箱子给我放回去。接着搬。都放下，放下！通商已经纳入了央行麾下，所有资产都由央行保管，都在犯法，你知道吗？你干什么？张明权，我警告你啊，你不要知法犯法，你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还愣着干什么？给我打！你不要命了是不是？啊，这是央行的财产，你不能拿走。张明权，信不信老子一枪崩了你？你不许拿走，数到三。张明权，你别犯法！张明权，张明权，张明，你不能打！沈同南，你没有执法权，这是在法租界，你也敢乱来？你我怎么样？这个官司打到法国总统那儿，我都奉陪。我是在保护央行的合法财产。如果事情发展到不可收拾的地步，那就鱼死网破吧。那，你疯了！我现在给你两个选择：一，自行离职，我保证你后半辈子衣食无忧。今天这场监守自盗的闹剧，我当作没发生过。那二呢？铁与血的制裁。很惨的，商弘扬替天子与民争利，巧取豪夺，结果怎么样？被碰上。好，你先得意着。兄弟们，走。知道自己错到哪儿了吗？审时度势，
君子不立危墙之下，别人拿枪指着你的脑袋数到三还不放手啊，这种死法没有意义啊。先生，我是在保护丫鬟。保护什么呀，人都死了，人家该怎么搬怎么搬，你就白死了。先留存性命才有机会搬回败局，白白送命的不是英雄，是蠢货，明不明白啊？外滩东路18号有一家西菜馆，到了之后跟经理说我让你来的，可以免单。叶先生，行为愚蠢但是勇气可嘉。央行的财产一分一厘都不能流失，全部封存。是。为啥可不懂了？华尔街崩盘，自家金融大萧条，阿拉才说了亡物。厉害了！我也都是看，我也都忙过，我比哈斯高。抱歉，我没有。我们副搞上经理在了，咋能像这个样啊？神经病！这是明天的街头报纸，第五版。那边，我脸怎么了？哦，我就是磕的。磕大了摔的吧？你不是我哥的助理吗？不用上班啊？我正在帮先生做事。做什么事儿？你明明在这坐着混日子，大白天的不好好干活，不想干了是不是？不是，是想下馆。这什么表情啊？我好心说你两句，你还委屈上了？我没有，没有。算了算了，懒得跟你废话。我哥在哪儿？在2楼吧，先生。反正你也闲着，正好帮我办件事儿。上头正在江西剿匪，还认不拨了款，让我们兵工厂赶制枪支弹药，可是钱却卡在你们央行到不了位。温厂长让我过来催款。你去跟业务窗口打声招呼，催催款。不是，沈小姐，我就是个助理，催款这种事情还得麻烦先生。你不光没用还懒，真不知道我哥找你来干什么。下班了吗？你这个人给我盯死，真正接头的人肯定会来。
对，这边确实是比较着急，你帮着催一下，帮个忙，就当我这个顾问欠你个人情了。好的，谢谢。景之，景之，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你们厂的款项呢？我打过招呼了，一会儿就应该到账了。谢谢呀，沈大顾问。不用谢呀，沈大工程师。还有事儿啊？有。肚子饿了，搞份下午茶吃吃。回你们兵工厂吃去了，想在我们央行蹭饭，没门儿。还有啊，下次你要是想忙业务的话，你就早点来，排着队，按照规章制度来。今天要不是怕你耽误正事儿的话，不会让你走这后门的。那就不走，你赶紧打电话，把款子给撤了，这笔订单我们也不要了。你让国军拿红缨枪剿匪去吧。谁是匪啊？啊，我觉得你是匪，你是最大的匪。什么？对不起，走得好好的，突然回过头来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那个，我刚才是想说，我今天在楼下确实没有在帮沈先生做事。你不用解释，我不瞎。那个，麻烦之后不要跟先生说这个事情，好吗？今天是我不对，真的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以后保证不会了，真的不会了，对不起，求你别跟沈先生说，好吧？求你了，真的不会了。沈小姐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来找先生办事儿啊？这次就算了，下次你要是再敢偷懒，别怪我不客气。是，对不起，沈小姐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沈小姐，对不起，你真的是若来吗？哎呦，你哥呀，之前经常跟我提起你，我都没认出来是你。看你这模样，还有身高，还有气质，变了，现在越来越像城里人了。你找他干什么？我找你哥，有很重要的事儿。你现在能联系到他吗？不能，我很久没见过他了。啊，好吧。那如果你要见到他的话，帮我转告他，让他赶紧终止行动，赶快撤离。不是，你是谁啊？我是李胜达，你一提他就知道了。那你跟我哥什么关系啊？朋友。朋友？对。哦，我之前好像没有听我哥说起过你。没听说那就对了，想必。你哥还没有把他的真实身份告诉你吧？什么真实身份？你哥，他是共产党的地下党员，这事儿不应该告诉你，这是机密。但是现在没有办法了，情况很紧急。若来，现在只有你能帮我了。我们的组织出了叛徒，你哥还不知道，他随时有可能暴露，一旦被捕，必死无疑。所以，现在赶紧得通知他，让他赶快撤离。我知道了，但我也联系不上他。如果我见到他，我会告诉他们。啊，告辞了。准备，开始。
这个项目不光比速度，还要比准确度。结算结果，黄松云完全正确。你做了一周的结算，一天就可以了，真是一周啊！照本就是一周的呀。这怎么可能？你是不是之前都算过？不对，你作弊！重新，重新。今天你是车轮战，太疲劳了。有现在的成绩已经很不错了。嗯。但是这一轮呢，确实是魏若兰赢了。若兰，按照约定呢，你可以优先选岗，你可以继续留在我身边，也可以自己选择新的岗位。你的选择是什么？先生，我还做您的助理。说两句吧，说两句。首先要感谢黄秘书能够对我手下留情。然后我要感谢先生能够。客套话不用说了，我只想说，还是那句话，力争上游，别丢我的脸。是，我一定会努力的。是不是有什么看法？没有啊，先生。没有吗？对不起，先生，什么都瞒不过你。我就是觉得这个魏尔莱有点不太对劲，尤其是他的政治背景。我今天之所以点他的将呢，就是想看看他最近是不是把心思都放到了工作上。虽然他成绩不错，但说实话，我也挺担心他的思想状况的。之前让你调查他的背景，有结果了吗？还在查。我想尽可能多走访他的老师、同学，把他所有的底细通通筛一遍。毕竟作为您的私人助理，我绝对不允许他出现任何纰漏。谨慎是对的，有调查结果尽快给我。毕竟没有人愿意相信和接纳一个不透明的人。明白，先生。
没事吧？没事，救我！今天多谢你啊！要是没有你，我就已经被捕了。我真没用，没找到你哥不说，我还把自己给暴露了。你一直都在找我哥吗？你哥这次从江西带来的东西太重要了，他是能救命的。若来。那保险箱里放的是救命的钱，而且他九死一生，好不容易才来到了上海，我就算豁出去我这条命，我也要找到他，拿到东西。那我哥他这些年都是怎么过的呀？你哥他这些年，若来，有些事情你还是不要知道也好。我们的组织是有纪律的，我不能跟你说这些。若来，我是担心你，怕你万一以后在面对坏人的时候。说出一些对我们组织不利的话来，组织对你们来说这么重要吗？很重要。对你来说，你可能觉得我们都是一群疯子，但是我们的同志都无比坚信，只有共产党才能救中国。那你们都不怕死吗？已经死了。什么？你哥他已经死了？不是说好了吗？等革命成功以后，我们就结束这种东躲西藏的生活。道理得
江西老家去，我们一起吃麻辣水鱼，看林海。你怎么说话不算数啊？江子秋，兄弟给你磕头了。阿来，你哥他不会白白牺牲的，我们的组织会为他报仇的。你再仔细想想，你哥牺牲之前留下什么东西了吗？确实给了我一些东西，但他说让我交给你们的人。东西在哪儿呢？在央行的保险箱里，我偷偷看了一下，是20根金条。太好了，那就是你哥从江西带来最重要的东西。你把东西赶快给我，我要火速转交给组织。不行，我哥说了，他必须要交给你们能说出接到暗号的人。今天会里真奇怪，要黄火绿火，黄少绿多，你是我哥要找的人。是我。那央行接头那天你为什么不去呢？我被神机给盯上了，我实在是脱不开身。若来，以后你一定要注意了，现在情况很紧急，如果让他们知道你跟若川同志的关系，凶多吉少。好，我会小心的。赶快把东西给我吧。不在我身上，钥匙还有印信都在行里呢。我明天去上班，然后去把黄金取出来，你来我家里拿吧。不行，这目标太明显了。这样，你把钥匙还有印信交给我，我找个机会亲自去取。你哥不在了，我要保护你的安全。就那家川菜特别好吃，就那水煮肉片特别好吃。哎，徐兄，去吗？聚餐？我不去了，你们去吧。行吧，我们去了啊。哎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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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辛苦。喝咋喝的这家？日新数据我查到了，在静安。好了，以后这种事情回家处理行吗？不用特意跑一趟。没事，最近活本来就不多，不耽误。行，那你快去忙吧。啊，哎，
把这书拿进去。好嘞。一会儿拆了，我们分开练。好嘞。你是谁啊？我是李成达。那你跟我哥什么关系啊？朋友。今天这个人从眼神还有神态上，他感觉心特别虚。日新好像是个书店，我哥跟我说。日新书局有变。苏国的革命书，我怀疑店主涉嫌通共。老板，来碗清茶。好嘞。来，一碗茶。哎，谢谢。谁是老板？哎，老总，我是老板。搜，哎，我这是合法经营啊，你别着急。有人举报你贩卖违禁书籍，这就是证据。这就是本游记呀。凡是涉及苏俄的，都是违禁书籍。带走。上方以来，这事儿就都清楚。赶紧的，我给你办小事，要是人没来，后果自负。看什么看？看什么看？跟你们什么关系？走走走，走，散开，散开，走。误会，收队。是。哎，老总，散散散！哎，你走走走走走走，慢走，哎，慢走慢走，慢点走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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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你俩就在外面看着我被抓有意思吗？太过分了吧！不是没被抓走吗？再说了，你现在不是侦缉的人，狂什么？加入侦缉队，等你什么时候抓住共党再说啊。确实给了我一些东西，东西在哪儿呢？在央行的保险箱里。你把东西赶快给我。进。先生，魏尔来的背景调查我已经形成报告了，请您过目先生。嗯。你说给我听吧。根据我的了解，魏尔来在上海的人际关系相对比较简单。我秘密走访了他的老师和同学，到目前为止，没有发现他有通共的嫌疑。
在学校期间的书籍借阅记录呢？我都已经记下来了，在附录里。从目录来看，他跟共党应该没有什么瓜葛。何以见得呢，先生？这些书籍都是经济类的，跟布尔什维克没有什么关系。那有没有可能是他还没有机会接触啊？当然有机会了。像林乔松他们呢，会偷偷的跟学校合作，故意的把一些禁书放到图书馆里边。如果谁借阅的话，很快会被他们盯。先生，您找我。林队长找你，他有一个案子需要你配合调查，你要如实回答。是。前几天你在央行是不是看过一个保管箱？对。保管箱里面存的什么？一口箱子，20根金条。沈顾问，据我们所知，这20根金条可是共产党的。先生，这是我哥留给我的遗物。你哥是共产党啊？说话！我当时并不知道，可是我知道的时候就已经被陷进去了。先生，我发誓，我不是共产党。不用说这些，我们自己会查。赶快把保管箱的钥匙还有存单给林队长。不在我这里。在哪儿？我给了我哥的一个朋友，叫李守达。你这样就没意思了，谁会把这么重要的东西交给一个外人？这批金条对我而言就是一个烫手的山芋，我也很害怕。我哥让我去转交，我如果不交的话，就是对不起我哥；我交的话，我知道这也是涉嫌通共，所以我就想着尽快把这事。那李守达是什么身份？你为什么会把金条交给他？他说他也是共党，那就是通共。我当时并没有想给，是他威胁我的。现在金条在他手里，你们应该去找他。我跟踪过他，他上班的地方在日新书局，我也报警了。不信你可以查报警记录。问过了，是有人打电话去警察局，举报你私卖禁书，还通共。通共，这事儿太蹊跷了。林队长，我不会被人盯上了吧？报警了？对。林队长，林队长，如果你们核实了报警记录，威尔莱他确实是报警的话，那就说明他的立场没问题啊。对。哎，邓处长啊，那按照规章制度的话，咱们怎么处理威尔莱？沈顾问，但是他通共已经是既定事实。哦，我已经提前自首了。你自首啊？我前几天就写了封自首信，寄到了侦缉队。文彪，队长，打电话回去问问，就这两天有没有收到什么信件？是，电力公司的信封。你在央行上班？用电力公司的信封。我之前在印厂当过排版工，老板破产后就拿信封叠的薪水。信里边写什么了？先生，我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写得一清二楚了。不是，但他跟这件事牵扯不清，也同样是。那他为什么自首啊？说白了，这魏若来啊，他只是被动的卷入者，因为他哥哥的关系，他迫不得已罢了嘛。沈先生，还有，即便他哥哥是共党，但血缘关系能代表立场吗？况且啊，魏若来已经及时的检举了共党啊。我承认，在这件事情上呢，魏若来肯定有做的不好的地方，在他知道所有的情况之后没有及时上报。可是你们，你找到他是共党的一丁点证据了吗？有没有？既然没有嘛，我们央行的人，我们央行自行处理。邓处长，那沈先生，
那就无需林队长越俎代庖了。恕我直言，万一这个小子他真的是公堂，我来担。好，有您这句话就够了。告辞。忘了重要的东西。多谢，告辞。你说，李生他会不会已经被他们给做掉了？顾大没那么迅速吧？那天央行接头失败，当时一定有共党在现场。我们能盯上魏如来，他们也可以。如果魏如来肯配合他们，他们完全可以拿走金条，顺便出监。大哥，要不把魏如来绑了，带回去慢慢审。沈东南的态度你没看到吗？他只是个小助理，就算失踪了，沈东南也没工夫搭理他呀。这事儿啊，你让我再琢磨琢磨。你回去跟弟兄们说一说，最近这段时间低调点，千万别让康爷找到借口发作。从南京来的弟兄就剩咱们几个了。哥，放心吧。哦，刚才您说的八国联军，我可能有不同的看法。哦，愿闻其详。大清朝重农轻商，朝廷对海贸有很大的敌意，所以对西方的列强根本没有办法正常沟通。但是现在不一样了，国府看重贸易，也遵守游戏规则，在商言商，所以我觉得不会出现大规模的武装冲突。那如果切身利益受损，你觉着他们还会坐视不管吗？如果有足够利益的话，我觉得值得我们冒险。江叔，这孩子初出茅庐，说话呢也没个分寸，您多包涵。哎，这样最好，咱们都被架在高处，想听句真话都难。哎，你接着说，我看什么样的利益能让我们为之冒险。我有个房东周乙，他开了一个小洗衣作坊，每天从早忙到晚，但是还报也赚不到钱，就是因为他从钱庄那里借了钱，利息高得惊人。可是钱庄的钱呢，又是从那些外资银行拆借出来的，等于周乙借了一笔钱，两边吃利息。如果我们能够把关税保管权收回过来的话，这样央行就能以较低的利息贷款给那些需要的百姓，百姓过上好日子了，才会心向国家，国家才会更强大。关税改革成了，那我们这些实业家能有什么好处呢？这江叔问你话，你总看我干嘛？还要回答吧。哦，江叔，这恕我直言，您名下的永城银行一直都在支持纺织、面粉、造船等事业。但是近些年，我国的实业一直备受外资的打压，您放出去的贷款已经出现了大面积的坏账。如果不改变现状的话，您觉得还能再撑多久啊？有点纵横家之风，上来就先吓唬人。所以，如果关税保管权收回的话，央行将有更多的关于支持实业，对您也是重大利好。嗯。这个大饼画的不错，你教的？哎，不是我教的，江叔。图兰做事呢，代表国家，一是一，二是二，没必要搞这些虚的，江叔。我可以带上我那些老兄弟，投你一票，支持你推进关税改革。真的？不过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今天到场的人数应该是124位，但是在我眼里，看到的却是全中国40000000的同胞们。那是你瞎了。闭嘴，你接着说。这次关税改革真的是中国本土与外国在华利益之间的零和博弈吗？
我并不这么认为。去年美国开始大萧条，资本家宁愿把牛奶倒进密西西比河，也不愿意投向更饱和的市场。早年德国为了更大的市场发动了世界大战，在更早年英国为了打开中国市场不惜发动了鸦片战争。这些国与国之间的角力是什么？没错，就是对市场的争夺。那么能把各国从经济大萧条泥潭中拉出来的同样也是市场。那么在今天的这个世界，能解决经济危机的那个市场到底在哪里呢？很简单，人口在哪里，市场就在哪里。如今美国有1亿2000万人，苏联1亿6000万人，德意志6400万人，日本6400万人，法兰西4100万人，英国4600万人，而中国的人口是4亿5000万人。我大中华4万万国民将会成为全球最大的市场。当前我们的国民还很贫穷，我们的国家还在饱受战争和饥饿的困扰，参与全球贸易的人口不过数百万，但是进出口额已经达到了34.34亿。那么试想，如果我们能够建立起一个稳定、自主、广阔、独立的市场，那么将来的进出口额将会是多少呢？无法估量，一定会超出你们所有人的想象。陈南，这想错了，侬只晓得夸夸其谈，侬讲这些跟今朝投票有啥关系啊？这也正是我想要说的。收回关税保管权将极大缓解中国的债务危机，充实中央政府的财力，这样国府就有钱有力量，就逐步建立起一个更加有生命力的市场，一个4万万人的庞大市场，这难道不是大家最想看到的吗？